我是刚刚的车长，转一百来叫你。7月13号，台北站，台北站，17:03，出发站是2243次，将三线开往嘉义，再用8100、8100尾下圈的，在台北站起。那下面干嘛站里面都丢我们的聚光片。拜拜，感谢各位观众，大家。